大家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咱们来讲一讲 AI 巨人的工具。这个题目呢是王书义给我发过来的，他是天津师范大学的老师，也是一位 YouTuber。他呢最近在把这样的题目发给很多人，让大家来聊一聊各自对 AI 的想法。我呢写了一个稿子给他，今天呢把这个稿子分享给大家。他呢提了3个大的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如何看待 AI 时代的发展趋势，如何看 AI 技术当前的发展和未来的趋势，我们人类需要隐喻来理解新事物。如果给 AI 找一个比喻的话，你会用什么？您认为达到人类智力水平的通用人工智能什么时候会出现？您认为当前有哪些被人们忽视的重要因素可能会严重的影响 AI 技术的发展趋势？这是第一个大问题啊。第二个大问题是如何把握 AI 时代的创业机遇。您认为 AI 会在不远的未来在哪些方面严重的影响我们的工作和生活？请具体说明。您觉得当前在 AI 领域创业的话有哪些机会点，或者说您认为哪些有实现回报的具体问题迫切需要 AI 来解决？能否介绍一下您身边看到的特别成功的 AI 创业案例？能否介绍一下特别失败的 AI 创业案例？第3个大问题，如何提升 AI 时代的生存能力？也就是说，大家除了 GPT、Midjourney、Stable Diffusion 或者是山姆奥特曼、埃隆马斯克，这个包括 GitHub 有什么其他的工具在用？有什么其他的方式来去了解信息？我来回答一下这些问题啊。第一个，如何看待 AI 时代的发展趋势？在整个的互联网行业里边，互联网行业呢，将上一个科技创新的所带来的红利基本上已经消耗一空了。消耗完了以后呢，大家都很迷茫，而且迷茫了非常久的时间。上一个科技红利是什么？上一个科技红利是智能手机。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创新呢？是计算核心距离大家更近了，更加便携，更加小巧，更加廉价。通过触控操作可以更加便捷，也可以获得准确的地理位置，随时随地的拍照拍视频这就是我们得到的上一个或者叫上一代的科技创新。那么上一个科技红利呢带来了什么？有很多伟大的公司，比如说滴滴、Uber、Airbnb、Instagram， 就这些公司，包括像 TikTok， 就这些公司没有手机它是不可能诞生的，都是完完全全使用智能手机特性，在智能手机基础上产生出来的伟大公司。在上一个科技红利时代获得极大增长的领域，像什么手机游戏，各种的 O2O， 就是 online to offline 或者 offline to online， 就是我们可以把各种线下的东西搬到线上来，因为我们有一个离人们更近的智能处理核心，一个屏幕，一个设备，我们可以随时随地的拿着手机点餐吃，这都是可以做的事情。社交应用、内容消费，随着智能手机的到来呢，这些传统领域都获得了长足的发展，触达了更广泛的用户规模成几何，急速发展。所以智能手机真正带来的是什么？是原来的用户可能就是全世界能够连到互联网上能够使用智能设备的用户只有几亿人，而等到智能手机上来以后，一下就变成了几十亿人。而且原来我们在电脑上每个人一天可能能够用个2-3个小时，或者平均可能1个小时就 OK 了。但是到了智能手机上，每一个人每天可以在手机面前看4-5个小时甚至更长的时间。这就是智能手机真正给我们带来的东西是什么？但是最近的3-5年呢，我们已经将智能手机所带来的红利基本上消耗完了。这个时候呢，手机厂商都在挤牙膏大家尝试了什么加密货币Web3 VR AR 元宇宙等等各个方向，但是呢都没有找到像智能手机这样的新风口。这就是我们现在的一个状态。久旱逢甘露AIGC 横空出世，整个社会都沸腾了。AIGC 或者呢我们管它叫 AGI 或者通用人工智能创新，改变了每一个人的生活，每个人都可以在 AGI 的帮助下成为新的英雄，或者说成为新的巨人，这叫巨人的工具嘛。那么 AGI 将彻底改变现在社会的教育知识获取以及各种分工协作都会被改变。先从教育说起来，我呢是一个70年代生人算是国内第一批接触计算机的人，就是60年代的人可能对于计算机就相对陌生一点了，也是呢国内第一批接触互联网的人和移动互联网的人，这给我带来了巨大的红利。现在学校里的老师需要面对的第一个问题
当前的学生到底是最后一批不会用 AGI 的人，还是第一批会用 AGI 的人啊？这是他们必须要去回答的问题。现在美国的中小学或者包括大学，很多的作业都必须在课上写，用笔来写。为什么？为了避免学生使用 AGI。但在这个过程中，我觉得更应该去学习，更应该去引导的是学生应该如何去使用 AIGC， 如何跟 AGI 一起配合着工作，创造出更高质量的内容来这个才是真正要学的东西，而不是像房子一样防着它。AGI 真正带来的东西是什么呢？是人类处理和生成内容与信息的效率将被提升，而且成本会下降。其实人类文明的进步呢，不论是科技文化方面的发展，其实都有一个共同的特性，是什么？都是由一个人或者是一群人首先要获取信息。我不能从头开始造轮子嘛，我首先要获取信息，要学习，然后思考并加工之后再产生出新的信息，基本上都是这样的一个过程。甭管我是写书、写故事、拍电视剧、拍电影，还是说做各种科技研发，都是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当全社会获取和处理信息的效率提升，成本下降的时候，我们会迎来什么？三体小说里边专门讲了一种现象，叫科技大爆炸。为什么这么讲呢？在三体里边讲说，我发现了旁边有一个星球或者有一个文明我为什么要像黑暗森林一样把它干掉？因为距离实在太远，我又没法确定他是一个善良的人，或者知道我是善良的人以后会如何来应对我，这个事儿不知道。然后我到达那里的成本也很高，周期也很长，哪怕他现在距离我非常遥远，很落后，但是等我到那里的时候，可能他已经经历了科技大爆炸那么他可能已经不是我能干掉的了，可能回手就可以干掉我了。所以在三体里边说，我们为了避免一个文明或者说我们身边的文明产生科技大爆发，发现了以后就直接康一枪干掉AIGC 其实是有可能给我们带来科技大爆发的。这里呢也不需要做什么比喻了，上一个给我们带来信息传播与获取效率上升、成本下降的技术是什么？是互联网。对，在互联网普及之后，整个社会的发展速度得到了极大的提升。再上一个同类的技术革命是造纸术和活字印刷，那么这个东西也是为我们整个的技术提升做了巨大的贡献。AIGC 来了或者 AGI 来了，那么一定会在现有的科技发展的基础上再进一步的提速，这是没什么好说的，这是一个大时代每一个人都可以在 AGI 的帮助下成为巨人的时代。我们不再需要那么多的协助者，那么多的完整的研究架构，那么大的这种公司的协作都不需要了，我们在 AGI 的帮助下，这个事儿都可以搞定。那么至于说人工智能超越人类这件事儿呢，或者说存在取代人类的风险这件事情，其实算盘在很多方面性能也是超越人类的，计算器、计算机在更多的方面也是超越人类的。人工智能的标准呢是很复杂的，或者说智慧的标准本身很复杂，缺乏一个统一的衡量体系。人工智能在很多方面上早就超越人类了，这个就不用想。那么对于人工智能来说，像人类一样思考本身是很困难的，因为呢，人类自己都没有搞明白自己到底是怎么思考的。现在呢，人工智能也还是人类按照自己在某些特定方面的需求设计出来的一些专用工具，就跟我们前面讲到的算盘和计算器是一样的虽然在某些特定的领域外在表现上可以模拟人类甚至可以达到以假乱真的程度，但是呢，其底层工作逻辑和人类是完全两回事儿那么随着对人工智能的研究和了解，人类也在认知人类思考方式的道路上有了长足的进步我们也通过一些人工智能的模拟说人可能是这么想问题的，对这块在前进，永远会有科学家和企业主去探索自主思维自由意志、灵魂这方面一定会有人去做，也总有一天呢，我们会实现完全的人造灵魂。我相信这一天离我们并没有那么遥远，而且 AGI 的到来会极大的提升这个速度。AGI 会给我们带来风险吗？这个肯定是必然的很不幸，整个人类科技发展的过程也是人类伤害人类能力效率不断提升的一个过程，对吧？通过任何方式
对威胁人类的物质和因素进行排序的话，排第1名的永远是人类自己。AGI 必然会带来一些新的问题，就像是原来一个人跑步，就算撞到人了，大家相视一笑也就好了。后来骑自行车了，那么再撞到人了，去医院的概率就会大幅上升了。现在开汽车了，效率进一步上升了但是发生交通事故之后可能就会产生更严重的一些后果更可怕。AGI 呢也是这样的一个给人赋能的工具发生事故和故障是必然的，一定会发生，造成的危害呢现在还很难进行规避我们现在真正面对 AIGC 面临的最大的问题，不是说它有可能对我们造成危害，现在面临的最大的问题是发展速度实在太快了。汽车从发明到速度不断提升到最终普及，它是有一个挺漫长的过程的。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有了交通法规，有了驾驶证的培训和考试的机制，有了机动车的各种规范尽量或者尽最大的可能呢，将汽车造成的危害降到了可控的范围之内。但是 AGI 目前发展速度实在太快，日新月异，每天都有新知识出来并没有给社会留出足够的时间来适应和掌握其所带来的危害方式以及规模这都没有也很难来配套相应的防护方法或者相应的防护措施，这个都很难。那么巨人所造成的伤害肯定是比普通人所造成的伤害要高得多的普通人是无法企及的。AGI 呢也必然会带来巨大的创业机会这是我们第2个问题。IT 领域里头我们面对的技术革命基本上分2大类。第一类呢是叫带来更多的用户，带来更多的用户使用时长。其实互联网和移动互联网都属于这一类。互联网来了用户变多了用户时长也变多了，我们可以在这个时间里头看更多的广告卖更多的东西这个是消费更多的内容，这是一类。另外一类是什么呢？另外一类呢叫做效率提升和成本下降的一种像什么呢？云计算就是这一类的这一类技术革命上来以后整个的运算效率上升了，成本下降了，但是呢用户量不会上升。AGI 呢目前看相对来说是属于后一类的，不会带来更多的用户和用户使用时长，但是呢会给全社会带来更高的信息处理效率。云计算只是给很少的一部分集中信息处理需求的企业提升了效率，而 AGI 的话这一块比云计算要更普适一些，每一个人都会用到。当然你说我们现在每一个人其实使用的东西里头也离不开云计算，只是我们是通过云计算厂商或者是一些云服务相关的这种服务商通过这个来使用的，不是说我自己就直接可以用的。那么提升效率类的创新在早期创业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些特性，大厂和大资金会有更多的优势，普通人的机会不是没有，可能会延迟一些它会出现，但是呢随着基础设施的逐步完善，最终一定会迎来大爆发的。依然以云计算为例，早期的云计算厂商都是大厂最后竞争剩下来的也都是传统大厂比如说像什么阿里亚马逊谷歌微软腾讯华为等等，这些都是大厂，包括现在还有 Oracle 也都是这样的大厂但是到后期呢，这些云计算厂商就会像移动运营商那样沦为基础设施，在大资金重资产的环境下精打细算，赚取微薄的利润，对吧？这个他们一定会走到这一步的。你现在说我做云计算挣大钱，挣很高的利润，那没人用你的。当然这个东西竞争非常激烈的，一定要算得非常非常细致，才有可能说打出利润空间来不要赔钱可以去赚起来。那么云计算大潮到来之后，真正引领风潮的还是云上面做各种互联网应用和移动互联网应用的这些，比如说像游戏厂商短视频和内容服务平台这个还是他们，但是他们会要稍微晚一点点，包括现在 AIGC 的整个的创业也是这样的。那么 AGI 应该呢也是类似于云计算这样的创业机会。如果背后有大量的资金和资源，你真的是说我后边是百度我后边是阿里，有这样的资源做精细化的运营这些资金能力和资源的能力我都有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完全可以像云计算大厂那样，在这片红海中呢
冲锋啊，在这个过程中也会有一些周边修修补补的小机会，比如说，这个里边有一个小模块没写对啊，那个地方有一个相互连接的这个配件有问题，这个时候有没有机会？有啊，但是呢，这些机会不大。做一段时间以后，如果你没有被大厂收进去，可能最后就会被大厂的功能直接覆盖掉啊，这个是没有办法的。所以在这一块呢，留给小团队的机会并不多，毕竟呢，大厂不可能面面俱到吧，所以这中间的一些配套服务你会去做，但是最终这些小团队可能唯一的退出机会就是被大厂收购啊，如果不收购的话，这事儿也就没有了。最终经过残酷竞争之后，剩下来的都是传统大厂。其实你看云计算最后剩下来的这些，国内可能还有个 uCloud 啊，像七牛等等，这些是算新的，但是绝大部分都是传统大厂，什么华为啊、阿里啊、腾讯啊，包括后来京东啊也开始做，金山啊做这个事情。美国也是这样的，亚马逊、Oracle、谷歌、微软都不是做云计算起家的，对吧？都是原来有老本行，都是老传统大厂啊做这件事情。而且国内还有一个比较特殊是什么，就是有大量的电信运营商啊出来做这个云计算服务啊，因为它有一个牌照的问题，你包括阿里，你也需要用电信运营商的牌照才能去做这件事儿，或者要去合作。普通团队呢，还是要去思考一下如何解决当前社会上的一些实际需求，如何让作为最终用户的人类来买单啊。这个在 AGI 了以后说啊，这个 AI 可以模拟人类了， AI 可以创作内容了， AI 可以去读懂文章了。但是呢，在这个里头有一点是没变的，最后负责消费、负责买东西、负责下单的那个人还是人啊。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还是要解决人的需求。你说我解决了 AI 的需求，你最终还是要通过 AI 再去解决最终那个客户的需求啊。所以你说我解决一个 AI 需求这个事儿是一个中间过程。那么在这一点上呢，有没有 AIGC 啊，有没有 AGI， 其实差异并没有那么大。有了 AGI 之后呢，普通创业者真正需要思考的问题是什么？就是如何在 AGI 的环境下把原来没办法解决的问题给它解决掉。我现在有了新的武器了，有新的设备了，我怎么把原来的事儿干了？至少现在还没有那么多的新问题，我们先把传统的问题解决好。新问题会不会产生？一定会产生啊！随着 AGI 的发展，一定会有新问题。比如说防范 AGI 对人类和社会带来的伤害，这就是一个新问题啊。在这块创业呢，早期可能就需要熬了啊。毕竟呢，现在 AGI 可能带来的问题也还在研究和论证的过程中，普通的民众包括政府呢，也没有一些切身的体会。但是这一块呢，在未来一定会有收获。早期呢，有很多人啊会利用规则漏洞啊倒卖 ChatGPT 账号，这个呢是一个做不大的生意，也是我们看到的最差的创业方向。如果想要长期的发展，还是要去做一些能够在阳光下的生意。这种倒卖账号啊，这种教人去科学上网这样的生意，肯定不属于这个范畴。那么现在呢，还有一些呢，早期挣到钱的就是利用 AGI 的能力吸引流量，利用一些民众的焦虑感做培训的一些项目啊，这个呢也还是不少的。但是这个里面最终是不是能够跑出新的巨头来，目前呢还很难去判定。因为教育培训这件事呢，它虽然是一个永恒的主题，但是最终如果要做大，肯定还是要适应新的技术和环境啊，并且呢，当前的这些教育培训项目基本上还是老三样啊，就利用焦虑去或者叫忽悠普通民众，利用一些不劳而获的东西啊，去骗一些这种智商不是那么高的人，这个其实是有问题的啊。在整个的 AIGC 的创业过程中，我觉得有一点可能跟传统创业会有巨大的差别，是什么呢？随着互联网到移动互联网再到 AIGC 的发展，我们会发现大公司所起到的作用其实已经越来越小了，个人会成为一个英雄，对吧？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所以最终未必会一定产生一堆新的公司，而是有可能会产生一些平台，一些松散的连接方式，一些团队，甚至是一些个人就直接成功了。所以我们说 AI 是巨人的工具也在这里。那么在这里我们再重新讲到教育，任何的教育其实目的都是很功利的，我到底是要考一个好的学校，是要考到一个什么样的职称学位或者是证书，或者说我怎么去换到工作，怎么能够有更高的收益更好的职位，这个是原来教育的目的。而现在已经不一样了，
现在整个 AIGC 大家教的，为什么很多人教不劳而获呢？就说你看你只要用这几下，你就可以在哪些平台上取得收入了。他们在教每一个人说，你不用再去追求那些职位了，你完全可以自己去生存下去。所以这可能就是一个新的不同的玩法。那么结合 AGI 的内容创意和消费类的应用啊，应该是普通人当前最有机会参与的创业方式了。而且呢，天花板也比较高啊，毕竟有可能跑出一些新的巨人来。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 AGI 真正的强的地方就是生成内容嘛，它可以高效率的生成内容啊，这些内容可以被更多的普通人所消费掉，这些人就会去点赞，就会去转发，就会去看，就会在后边的广告里边去下单，整个原来传统的 Web 2.0 的商业模式就依然可以跑通啊。你说我没有那么强的技术能力，也没有那么强的专业能力，写故事嘛，讲故事嘛，像我这样，它不也是挣钱吗？那么如何提升 AI 时代的生存能力呢？这是我们第3个问题啊。这对于不同的人来说呢，可能是完全不同的答案。首先呢，还是要确昧啊。什么叫确昧？你不要觉得这事可怕，对吧？要把这个各种的这个神秘主义，把这些神秘面纱要揭掉。AIGC 这个东西并不神秘，也不恐怖。确昧最好的方法就是阅读、学习和亲自去体会，以及跟大家交流和沟通。还有一点呢，不要戴任何有色眼镜啊。你比如说上来我先预设一个观点啊 ，AGI 生成的内容都是没有灵魂的啊 ，AI 是要取代人类的 ，AI 有很大威胁，对吧？你带了一大堆这样的东西去看任何事物啊，都是没有任何意义的。首先还是要放下自己的有色眼镜，我们才可以去认真的去观察这些AGI 到底是怎么来改变我们的生活，它到底能干什么？那你说我们怎么能够放下有色眼镜呢？其实很简单，我们要承认这件事儿，我们承认每一个人都是有偏见的啊。你要上来说我绝对没有有色眼镜，那你肯定有，对吧？你说我是有各种偏见的，我可能看事物比较片面，不太全面啊。那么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就可以比较好的放下有色眼镜啊，去看一些真实的情况。再往后呢，就千万要避免不劳而获的思想。现在有太多的课程，太多的广告啊，在宣传只要使用了 AIGC， 大家就可以躺着赚钱了，这是非常非常危险的。所有惦记着躺赢的都是被那些卖课的人去割韭菜了。当然了，在任何时代，这个韭菜永远是大多数啊，这个是避免不了的。但是每一个人呢，还是要努力的提升自己，避免成为韭菜，或者为避免成为韭菜做出努力吧。现在我们能够了解 AIGC 相关的信息，其实主要是通过AIGC 自己啊，比如说我现在最主要用的东西是Bing AI，剩下的可能看 YouTube 看的多一些啊，毕竟 YouTube 呢也是人类第2大搜索引擎，剩下的可能是ChatGPT、巴德什么这样的，包括百度文心一言啊，这个都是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去获得信息。至于说 AI 工具的话，先说最后悔的吧。这个 Notion AI 啊，是我买的付了钱的最后悔用的AI 工具了。想要输出我满意的内容就需要反复尝试最后还不如自己写的，基本上浪费了我很多的时间，没有产生任何有意义的东西。现在我用的比较多的 AIGC 工具是除了Bing AI、ChatGPT 之外，是 WPS AI 那个东西还是挺好使的，这个效果相差仿佛，而且呢还比较便宜。WPS AI 现在你只要买 WPS 会员，甚至你不买会员它都让你用效果还是非常非常好的。然后我现在用的最多的就是 Bing AI。对于一个自媒体口播博主来说呢，在内容搜集和整理上可以极大的提升我的工作效率。总结一下，任何岗位现在如果还不知道 AIGC 是什么， AGI 是什么还没有开始尝试使用 AGI 工具来改变现有的工作和生活，那么肯定是已经晚了，要奋起直追了。这就是这个时代留给大家的一道考题，考过了我们就拿上新驾照，驾驶着新的交通工具奔赴远方。考不过最好呢也不要无证驾驶。但你说我随便试试还要考试吗？这个不用但是你说我要用它去做一些很复杂的工作，你没有经过系统的学习、思考和培训可能最终这个事情会伤到自己的，这跟开汽车是一样的。AGI 呢就像一套机甲，对吧？普通人穿上之后就会成为像高达那样的巨人，我们可以做很多原来我们做不到的事情这就是这一次所有回答的相关问题。好，感谢大家收听，请帮忙点赞、点小铃铛、参加 Discord 讨论群，也欢迎有兴趣有能力的朋友
加入我的付费频道。再见。